哇！哦，我恨这辆车。这是我今天早上出门吃早餐碰到的情况。Oh my god！这是从小长这么大第一次经历了这么大的雨，而且是，哇塞，不赖天。快，先让我走。哇塞。据说今天宁波的公交车都免费，不是真的假的？哇塞！哎呦！哦。